是上海和平饭店薛明，今天为大家分享小黄鱼烧豆腐。黄鱼去鱼鳞，剔除内脏备用。豆腐切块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油至5成热，放入黄鱼，炸至金黄捞出。锅中留底油，放入姜末、葱，煸炒起香，放入黄鱼、料酒、老抽、生抽、豆腐、水、胡椒粉、盐、糖、醋，烧至肉味勾芡，淋上香油，出锅啦。